好，我们看到后边最著名的数学桥。数学桥呢，传说呢是完全用木头、用力学物理原理搭建的一座桥。但是在后期呢，有一个好事者，他认为他的物理学、他的原理会比当时的建造的科学技术要更发达，所以他把这座桥拆了。这座桥拆了以后呢，就再也装不上去了。所以说我们现在看的上面是有钉子的，但最早的那座桥是没有钉子的。接下来我们将走进 King's College 女王学院，我们去看一下女王学院的一个基本情况。这里就是最著名的剑桥大学的学院之一，王后学院 Queen's College。 大家注意看啊，它的英文名字 Queen's 是复数，因为学院不是由一位王后建立的，而是由多位王后前后接力建成的。最早呢，它是由玛杰列安卢，也就是国王亨利六世的皇后，在1448年建立。在1465年呢，又由伊丽莎白·伍德维尔，也就是国王爱德华四世的皇后再次扩建，到今天有接近600年的历史了。 Queen's College 呢，就在我们上一期介绍过的国王学院的南边，顺着这条剑河能够乘船往返。剑河西侧的王后学院花园柳翠，青翠满园，可以说是剑桥最美丽的校园之一。王后学院内呢，拥有很多漂亮而古老的建筑，比如说以16世纪中期木造校园回廊为代表的都铎式中庭，比如说建于15世纪的伊拉斯莫斯塔和旧礼拜堂等等。德西德里乌斯·伊拉斯莫是学院最早期的著名校友之一，他是文艺复兴时期最著名的思想家之一。 Queen's College 走出的其他知名校友还有比如说包括英国诗人怀特，当代最著名的电影导演之一、演员之一，包括保罗·格拉斯、斯蒂芬·弗莱等等等等。当然还有年轻的朋友们比较熟悉的电视剧女演员汉娜·穆雷。最后我们又重新走回到这座学院里最出名的数学桥。关于这座桥其实还有一个小故事，有人说这座桥是大数学家牛顿在剑桥读书的时候亲自设计和建造的，但这个故事其实只是个传说。事实上呢，这座桥呢是由瑟里奇所设计的，并且它的建造者是埃塞克斯，1749年完工。看一下历史，你会发现这个时候牛顿已经去世了22年了。看来全世界的旅游景点消费名人这个传统啊都是一样的。泰山之所以自古那么多人去打卡，是因为秦始皇、汉武帝曾经去祭过天。黄鹤楼之所以吸引这么多游客，是因为李白在上面提过诗。还有更多真真假假的名人故事，大家也懒得去考察真伪了。而牛顿作为现代经典物理学的奠基人，毫无疑问是整个人类历史上无可争议的最伟大的物理学家以及最伟大的数学家之一。所以呢，大家也多多少少希望能沾上一点牛顿的名气，当然是可以理解的。我是伦敦老刘，我们下期见。